的通过三读2025年飞机乘客离境税修订条例草案。财经事务及库务局局长。主席，我动议2025年飞机乘客离境税修订条例草案予以三读并通过。现在的待议议题是2025年飞机乘客离境税修订条例草案予以三读并通过。是否有议员想发言？姚百良议员要求记名点票，点票钟响5分钟。
开始表开始表决。请核对所做表决，没有问题的话，现在停止表决，显示结果：出席85位，77位赞成，2位反对，5位弃权。议题或在席议员以过半数赞成，我宣布议案获得通过。2025年飞机乘客离境税修订条例草案。我宣布会议现在暂停，提醒议员明天上午10点半至12点举行行政长官互动交流答问大会。例会呢将会在紧接答问大会后恢复，现在暂停会议。